你，我爱你。你不是不回来了吗？我以为你这个大少爷不会回我这个大毒窟了呢。我知道错了，错了。哦。我知道错了，我错在不该为玉容跟你吵架，错在分不清谁对我好，我错在我不知道谁对我好。让你跟我发誓，再也不要去联系金玉容了，发誓永远都和我在一起。我发誓，我发誓，我不是故意的发誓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爱你，给我，我不发誓，给我。我错了，还不行吗？你真的爱我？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给我，给我，我是，我爱你，我真的爱你，我求你。你告诉我，你是爱我还是爱燕青？我爱燕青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爱你，我爱你。证明给我看。我证明给你看。算是皇亲国戚，魏王爷也算是有头有脸的人，怎么会有你这种后代？我是不是皇亲国戚用不着你管，你们这些深受皇恩的人却造了我们的反，如今又来羞辱我们，算什么？算什么？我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告诉你，你离我妹妹远一点，否则我杀了你。你杀了我，你杀我，哥，你别打我！你杀了我，我做鬼也要感谢你。你算是帮了我的大忙。我今天就成全你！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当你爱上一个人的时候，你什么都愿意为他去做。你放过他好不好？你放过他吧。好，我放过他可以。你现在就跟我走，以后不要再见他，让他自生自灭，跟我走。不。